大家好，我是香兔。今天一天阴沉沉的，感觉下午天气还不错，然后来河里面钓一下鱼，顺便也给哈钓几条鱼尝一下。吃鱼嘴吃刁了，现在。今天学聪明了，先打一点窝，比较膨胀，就想钓大鱼。当然钓了小的，到时就给哈吧，会有小的哈，放心吧。先别吵，已经下竿了，等一会儿，肃静肃静。是时候把鱼货放下去了，趁现在把抄网也装一下，因为一会儿就要上大鱼了。你看，万一鱼太大，拉不上来，就要用这个抄网。今天有一种预感，肯定会中大鲤鱼，因为打了窝了。啊，好玩哦！一切准备就绪。送鱼送鱼！哦，好猛！拉不到，这小鱼咬太猛了，完了，绕窝了。哇，什么鱼？拉也拉不到。这个小鱼又绕又钓不到，好气啊！换个大球，要让小鱼无从下口。我就不信这么大咬下去。我是来钓大鱼的，今天虽然技术很差，但是梦想很大。哼！我中了！哎呀，我去，挂到了一下，这是个大鱼，这是个大鱼。终于把这条鱼钓上来了，小小的一条杨锅鱼，跟它搏斗了有1个小时，终于把它钓起来了。估计下面全是这种小鱼，一直拉不到。很凶啊，你很凶啊，你很勇啊，嘴巴这么小，怪不得一直拉不上来。你很猛啊，你是不是很猛？是不是？啊，这么快！等一下，再钓一条给你。从刚来到现在，钓了2个小时，整个场面可以说是剑拔弩张、锣鼓喧天、鞭炮齐鸣，就拉上来一条小小的杨锅鱼。你一来，我身上鱼都不咬。又是小小的杨锅鱼，看这下面全部是杨锅鱼。它睡着了，让它睡吧，让它给它装起来。好难啊，今天。刚才钓上来你又没醒，我就放到鱼货里面去了。等下一条吧。哇，中了！又是个杨锅鱼，还
从侧面挂到它的鳍上面了。好小啊！这条，全部是一群小杨过鱼在下面绕。这个给你，再吃。我刚走过来，相机一开你就吃完了。这条鱼太小了，是吧？今天是什么情况？我感觉天气也挺好的，表哥没来，我也不知道气压时高时低。哇，中了！哇，大鱼大鱼！哇！我去，还以为是条大鱼，又是条杨过鱼。不过这条杨过鱼挺大的，还可以的。刚才拉起来还以为是条鲤鱼，力气好大，还兴奋了一下。这条太大了，等下钓条小的给你。今天怎么全是杨过鱼？一条别的鱼都没钓到，可以啊，这条。给你闻一下。你已经吃了2条了，差不多了。老婆，我出来钓鱼了，下午就来了，忘跟你说了。你等下回去，你先做一下饭吧。我估计要稍微晚一点再来，看情况嘛。说不定也一会儿就来了，看鱼情嘛。哇，中了！我去！又是个杨过鱼，还这么小，哈哈，没反应过来，这就给它装起来，不给它。吃了2条，不能再吃了。又是个杨过鱼，小心哈，别抓到你。这个给你。是吧？啊，顶到我屁股上面了。哎呦，没事吧哈？喂，钓到了没有呢？钓到了几个杨过鱼。够一餐吗？那又差点。那我等一下做完饭，赶着回来吃吗？那应该赶得到吧？你先做吧，我等下回来再吃。钓一会儿还是回家哈？看你这个状态，那再钓一会儿吧。既然你都这么说了，今天不整条大鱼，始终有点不甘心啊。哇，黑漂了！又是个杨过鱼，这么小个杨过鱼，把我漂拖到下面，拉起来还以为是条鲫鱼，好有力啊！这个杨过鱼，你不要，没兴趣啊。挖了几根大蚯蚓，坐等一条大鱼。现在小杨过，别闹了啊！哇，中了！我去！终于等来了一条，还是条杨过鱼。哈，你别搞！换了个大蚯蚓，等了快1个小时，终于中了一条。刚拉的时候还以为是条鲤鱼，结果还是杨过鱼。这样你不能吃，这样你太大，你已经吃了3条了。再钓最后一竿就回去了，天都要黑了。
感觉天越来越亮了。再来一杆，再来一杆。哇，中了！我去，中了一条！天快黑了，终于中了一个小鲤鱼，还可以啊，这个有个1、2两嘛。鲤鱼来了，啊，这来不给你们啊，等一下，等下一条，给你搞了小鱼。来鱼了，再来2杆，换个夜光票，都有点看不见了。没说，没碰到你，你吓我一跳，没拉到这条鱼，再钓最后一杆回家。再来一杆啊！我钓到大了上来，没人好。没人好，这杆不算，没人好哈，这杆不算。最后一杆，喝饮料了。哦，黑漂都没拉到。回去了，真的回去了。一共6个杨锅鱼，1个小鲤鱼，7条，加上给哈哈给了3条，今天钓了10条鱼，还行啊，勉强还可以。今天本来过来钓鱼约了表哥的，然后他说他要在家剪视频，再去修一个新钓点。他修新钓点肯定要钓一下，打个电话问一下，刺探一下军情。喂，你今天钓鱼了没有？你今天钓鱼了没有？钓了是吧？修钓点回来了？钓了几条啊？钓了10来条。10来条是吧？对。10几条啊？那我就没数，那10来条这么少，数它干嘛？10来条，那么少，我钓了9个杨锅鱼，1个小小的鲤鱼。那也就是10条了。对，刚好10条，现在准备回去了。那就这样吧，我就问一下，顺便问一下啊。那今天是谁赢了？你赢了。可以啊，表哥，随便钓一下，钓了10来条。我以为今天我又可以虐他一把，没想到啊，是我大意了。刚才最后一杆有点太上头了，钓了好几杆，大意了。现在天都黑了，赶紧回去，都看不到了。其实现在应该大鲤鱼才刚刚来，不然我刚才怎么没钓到？但是还是回家吧。